说完就磕了三个头。你这孩子，快起来吧。赵氏心情复杂，伸手扶起周恒。恒哥，你七岁那年秋来到我们家里，今年你十六，你和我们相处了整整八年时间了，说你是我们看着长大的也不为过，你的脾性人品我们都清楚。可是深深，我知道你担忧什么，我在这里生活了八年，你们待我如亲儿，却从不问我到底从哪里来，我爹娘是否还在，你们尊重我，我没主动提，你们便从来不问。我原本不打算说出来，就连我喜欢小玲这件事我也准备藏在心里一辈子，但今天这件事我没办法坐视不理，我看不得有人辱他名声。三叔三婶，我来自京城，我的母亲是当朝皇后，我的父亲是当朝皇上，我因深宫陷害导致双腿成疾，我的母亲为了救我托有人将我带出宫来，京城四处险阻，我好了以后也没能顺利回去，但我知道我的母后一定在盼着我回去，所以我一定要回京去，我也必须回去，因为我是当朝大皇子，未来的太子，这是我的身份。苏三郎和赵氏都震惊住了，他们想过周恒身份或许不一般，但怎么也没想到他竟然是一位皇子，而且还是皇后所出，当朝大皇子。他尊贵的身份，不凡的出身，就昭告着世人他该是继承正统的太子。赵氏和苏三郎看着周恒，一时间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是真心喜欢小玲，此次回京如果我顺利归位，那我就名正言顺地求娶小玲，如果我不幸遇难，那就更好办了，小玲的婚事可再找，有阿崇阿华在，小玲的婚事不难的，无论我怎样都不会耽搁小玲。此次春闱最多三个月，必定会有个结局，还请三叔和三婶能够成全我，给我一个机会。他知道苏小玲很懂事，很温柔，很心善，所以他想对他好一点，更偏爱一点。可随着渐渐长大，他慢慢地发现他的偏爱不再单纯，他想要成为他的丈夫，正大光明地把所有的好都给他。哎呀，这让我们说什么好。恒哥，这件事对我们而言太重了，我们没有办法给你答案。赵氏看向垂头沉默的苏小玲。小玲，你是怎么想的？苏小玲抬眸看向周恒，周恒目光和他接触，少年眼神炙热真挚。苏小玲，我心悦你。爹娘，我愿意等恒弟弟三个月。苏小玲垂下眼眸，他对他也是喜欢的，就如同周恒所说，如果没有今天的事情，他也会把心思藏一辈子，可现在周恒已经迈出了那一步，他远比他要艰难，他不想让他独自承担，所以他也迈出一步，让他知道他的心意。赵氏对苏三郎微微点头。恒哥，把小玲交给你我们也是放心，只是你身份特殊，现在说这些还早，那就依你所说，等这次春闱尘埃落定之后再谈你和小玲的事情，怎么样啊？好，谢谢三叔三婶给我这个机会。好了，折腾这么久也都累了，都回房休息一下吧。爹娘好好休息，我们先回房间了。娘，那我们回房了。几个孩子起身回房去了，苏三郎也牵着赵氏回了房间去。儿爹，今天这事儿都怪我。儿娘别自责，这哪能怪你呢，人心隔肚皮，谁能知道在这皮囊之下会隐藏着怎样的祸心呢。哎，儿娘啊，小玲这命运多舛，今日有周恒解围，也不知道是好还是不好啊。赵氏心里也担忧，周恒是皇子，他也命运多舛，
夫妻两人心里都有着浓浓的担忧。二爹，我真后悔前两年没有给小玲定下来。二娘，这更不是你的错，你只是心疼小玲啊。而且小玲对周恒有意，她心中有恒哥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恒哥的身份，哎呀，这既是天意，我们也只能听从天意安排了。